真的，兄弟们，你看我卖过这么多次票，基本上最多也就十几万张，是吧？他们现在五万张、五万张加，钱又没了。神剧组来到小杨哥直播间宣传电影，没想到短短几秒钟就被抢空，小杨哥甚至加票两次。大家好，我是《封神》第一部的导演，我叫沃尔善。沃尔善，对。大家好，我是《封神》第一部姬发的扮演者于适，很高兴见到大家。神机部的四妲己扮演者，封神的第一场直播就来到我们小直播间，我们的直播间。对，三二一，上！好，上了，28.9万，兄弟们，上了没？哎呦呦，有点延迟啊！好，兄弟们，上！29，这个不行是吧？这个不行，慢慢来。团购里面，来团购里面，点开团购，好，抢完了，好，没了，这么快，几秒钟，没了。只能带五万张，再来五万张，来，可以不？可以，没问题啊。这猫猫眼的负责人在这儿，猫眼的大哥，你来了，你来，大哥，能不能五万张？下，请导演。你既然不上五万，张好，回不去了。五万张，准备，准备什么？五、四、三、二、一，上！28.9万又给兄弟们来五万张，真的，兄弟们，你看我卖过这么多次票，基本上最多也就十几万张，是吧？他们现在5万张加，钱又没了。卖了10万张，还是没能够满足大家，因此又再加了5万张，又五万张，哇，还有钱，咱们专属抢购。啊，这一期有点慢了啊，不接，没了。他是这个村最会穿搭、最会耍帅的男人，别人都叫他潮男，也称之为耍帅祖师爷。不要拍照，不加微信。就在刚刚，三只羊众人抵达新疆，助理纷纷开播告知粉丝已安全到达，让我们看看大家都在干嘛吧。三大徒弟都在积极营业，看来三王的知名度还是杠杠的。营业完后，几人疯狂的炫耀美食，最后竟然还上台跳舞了。众人纷纷刷屏要看嘴哥，小黄就去跟嘴哥碰杯了。小黄不愧是舞蹈出身，跳得真好。当小霸王来小杨哥直播间热舞。我跳吧。媳妇，我可以跟他来吗？媳妇。这一段我要小黄，你总榜第二了。总榜第二名。小黄今晚带货直冲到总榜第二，就开始向法务炫耀自封的抖音一姐，把法务看得一愣一愣的。我来，法务我来，把头低下来，看一下这两个字什么？神仙。神仙前面这两个字，点亮。点亮上面这两个字，加入。滚，都滚！啊！一姐。来，我今天让法务看看什么叫做一姐的牌面，行吗？
A few moments later， 好，给你看一下我们红绿灯的黄这两个字一姐的牌面。啥？注意看，不要再三、二、一。带给我惊喜，人呢？人呢？人呢？你来卖货呀、啊？在我不知不觉中悄悄的消失。啊！卖货呀、啊！啊！你来呀、啊！你过来呀、啊！我让你抬。你来呀、啊！你快来！他怎么还？从我的世界里没有一群剩下的智慧。还天在上，后土在下。那个，我剪辑组一定要为我伸张正义。我这个人完全没有恶心，师傅说连，我立马就连了，没有一丝丝的犹豫。Nice。小杨哥想连麦，小黄却一直连不上，弹幕纷纷开玩笑说要被逐出师门，小黄被下跪了。然后就在小黄准备证明是网络原因的时候，我要了哈，我要了，来客了没？我要了，来了。哎，小黄，你说你那个手机出问题了？什么？对，是不是你手机出问题了？对，手机出问题了。这手机真该死，明天把它换掉。你好，小黄，你有没有？你好，你好，哎，大哥，你好，哎，你好，你好，别客气，旁边你坐啊，没事没事没事，这小黄站着我也得站着啊，哎，坐，赶紧坐，别，他就是站着播的，我已经。啊，他就站着播的，是不是？啊，小黄，你坐。哎呀，鹏哥他太客气了。你看过我之前的什么？屌丝男士。看过是吧？啊，是。还看过什么？屌丝男士。峰哥，哎，他是我徒弟啊，舞蹈，你跳舞跳多少年了？我跳舞从三岁就开始跳舞了。从三岁开始跳舞？哎呦妈！现在多大了？现在23岁了。这23岁了，跳了20年。我跟你说，您如果以后要拍关于舞蹈的电影，让他。来了啊！我来，来个 freestyle。哦、OK， freestyle， 把你最好的绝活拿来啊，开始。哎呀妈呀！哎呀！小花，小花，可以，小花跳得好，跳得好，对，可以了，可以不用跳了。哦，跳得好是吧？好，那我再跳一遍。好。